至少不是一个敢作敢为之人。王妃赐教。张仪被情所困。喜欢一个女子就当机立断，快刀乱麻。他喜欢那个公主嫁到燕国了，然后燕国又出现内乱，生死不明，他现在是坐立难安呐。你睡个觉呼呼的，你都不注意点其他的东西吗？注意啥？经过我注意下这些天，你经过，我总是听见那种怪声。你说啥事？不可能。若是无心，真有，大哥。绝对不可能有包围响的声音的。不是，感觉有人跟他小动了，但是我都找不着跟哪儿呢。不妥，算了，还是别去。哎，你张仪，没有。本宫再问你一次。关了，走着去。不去。走。你不信我，你说听听。张仪被情所困，现在政治，那走看去。关起来。你这越走越远，我感觉不对合着。那不对，我不得出来听了，我不是出来了。你出来这离咱那屋子太远呢。我总感觉那个声音都在咱那屋子周围嘞。你先别急，先弄个水果吃吃，看人家看得眼疼。哎，张仪他那个喜欢那个公主还些漂亮，些俊啊。那还管吃啊，哥？有没有汁儿？我再看看。哎呀，别按拽，这叫我取个经。此为何物？水果。你对一下吧。甜死你！这时候地里边还能有石榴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双打的石榴都是甜。双打的石榴也有这一说。双打的红树叶子还是吃少了。上下面看还有。你不在给我造谣吗？哎，咱找怪声的，你咋又领着我往前走了？你说要给你造谣嘞？我往回走了，我不往前走了。这种都是被小鸟给捣完的。你还说我一个人害怕了，你听见吗？啥叫唤的吗？这个得仔细听，你不仔细听听不出来，你黑了才吓人呢。啊，那是黑了，就各种叫声都有啊。这有啥动物给这叫的吧？咦？它叫嘞。快走！不叫了吧？我这黑了啥响的呢？你看，哎呀，不敢仔细听，仔细听得吓人。